探索事实真相，搜寻幕后真凶。欢迎收听《绝密档案》，还原事实，探索真相。欢迎来到今天的《绝密档案》，我是大碗。今天咱该着说案子了。今天咱要说的是一起奇案，跟离婚有关系。说的离婚呢，这应当是夫妻俩人历经了一番心灵的苦痛折磨之后做出的不得已的选择，它是夫妻双方的解除婚姻关系的一种合法途径。俩人过不上了，离婚了，顶多说唠别人两句闲话，亲戚朋友背地里边可能会念叨，这也无可厚非。不过呢，一旦这个离婚被某些不法分子当成一种发财致富的手段了，那这种离婚那就不是真正意义上的离婚了，那叫知法犯法。不过今天咱说这事儿呢，这主人公他倒不是说骗婚，也不是说什么骗保之类的，他就是靠着结婚离婚这个事儿呢，愣是骗了得有100来万。具体是怎么回事，怎么做到的，咱慢慢来说。今天咱这个故事主角是一个小姑娘，这个事儿呢发生在90年代。这小姑娘叫做杨玉萍，她家是住在安徽省的某一个小村庄里，家庭条件呢不太好，挺不富裕的，甚至可以说挺贫穷。家里除了爹妈之外还有5个兄弟姐妹，其中有俩哥哥还都不是很健康，有点痴呆。那既然是这个状态，该结婚的年纪了，自然也都没有女朋友，没法成家。所以说一家8口就这么在一起生活着，日子过得挺紧。那在1981年这一年杨玉萍是16岁16岁正值碧玉年华。但是就在这一年呢，他家里边唯一的劳动力，他爸爸出事儿。一个极其偶然的机会，杨玉萍的父亲下地干活的时候，突然间癫痫病发作，结果正好旁边就有一个池塘，一个跟头直接栽池塘里。等人们后来发现了，把他捞出来的时候，早就已经离开人世了。这死的实在是太意外了。那杨玉萍呢，非常懂事，他作为家里边比较大的孩子起到了很好的带头作用，强忍住自己心里边的难过和悲伤，强颜欢笑，开导安慰母亲和妹妹。然后另一边呢，还没日没夜的辛苦劳作，代替父亲的这个位置，让日子呢勉强的能过下去。那好在时间长了，那2个痴呆的哥哥呢，在杨玉萍的带动之下，也开始能够跟着做一些家务了，下地干活什么的。慢慢的他的负担也逐渐的减轻了，日子呢也开始有所好转。人都说是女大18变，随着时间的流逝，到了1984年，也就是3年之后，这一年杨玉萍是19岁。那不用多说，杨玉萍呢美的不行，身材好，颜值高，在这小村庄里面呢脱颖而出。情商不低，又聪明能干，那追求的小伙子自然也是不在少数了。不过呢，人家自己有主意还没有遇到这个自己真正喜欢的一见钟情的，所以说谁都没答应。但是呢，很快这个事儿就由不得他了，因为之前呢父亲突然去世，家里边欠了不少钱，借了很多钱。那现在这转眼马上就3年了，好多钱还没还上。这不，这1984年春节刚过，他们村子村长叫王庆和，就来到杨玉萍家里边讨债来了。不过呢，这次跟以往不一样的是什么呢？这回村长的语气客气柔和了很多。往常呢都是这个一脸严肃骂骂咧咧的，那这回怎么突然这么客气呢？原来这回村长来，这是有一番自己的算盘。他当时呢就向这个杨玉萍的母亲就提出了一个条件交换条件。本来呢这个杨玉萍家欠村长1200块钱在80几年1200这不是少数欠1200。这个村长呢就跟这个杨玉萍的母亲说，这样这1200你可以不还，不过呢你得满足我们2个条件。我的这个妹妹有一个小女儿，现在呢没对象，我这个妹妹的女儿呢正好可以许配给你家，嫁给你那个傻不拉几的大儿子。反正你那大儿子呢也是有点痴呆嘛，找不着对象，我妹妹这女儿可以嫁给他。但是同时作为交换呢，
你家这大女儿杨玉萍啊，也就是咱们这主角，要嫁给我儿子，要嫁给村长的儿子，做这村长的儿媳妇。村长提了一个这样的条件，说白了就是想要这个杨玉萍。那这个村长王庆和啊，在这村里当了20来年的村干部了啊，是村里的头号人物，向来都是说一不二，一向呢都是比较严肃比较冷酷的，人们都称他是活阎王。那么他儿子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天天啊迷儿巴西，游手好闲，也不干什么正活，天天就是一小混混。那么杨玉萍来说，他当然是直接就拒绝了这门亲事。但是呢，对于杨玉萍的母亲来说，这个事儿的诱惑那可太大了。那他是觉得1200可以不还了，而且自己这傻儿子啊，这婚姻问题能够解决，这都是好事啊。所以说呢，杨玉萍的母亲就开始劝杨玉萍啊，劝了是整整3天3夜。但是杨玉萍呢，还是死活不答应。那怎么办？最后他母亲呢，竟然是以死相逼。这杨玉萍被折腾的是心烦意乱啊。这一来呢，是可怜自己的母亲，确实妈妈这么大了，压力这么大，家里边这么多口人也没什么收入。这二来呢，杨玉萍也是非常感慨啊，自己这个出身不幸，也是没有办法。最后呢，在这个母亲的威胁之下，只能是很无可奈何的答应了这门婚姻。于是乎，就在1984年端午节这天，这两家子把这2门婚事呢就给办了。杨玉萍的大哥傻不拉几的当了新郎，杨玉萍呢当了新娘啊。当然了，这是2门婚事。但是啊，结婚之后的生活跟这个杨玉萍想的还真就差不多。杨玉萍的丈夫就是村长的那个儿子，每天呢刚也说了，迷儿巴西，什么都不干，疯疯癫癫的，天天不着家。另外呢，村长咱也说了，这个人啊，不都说他活阎王吗？他脾气不好啊，天天呢对自己的媳妇儿，也就是杨玉萍的婆婆，经常的是家暴，不是打就是骂。那人哪受了这个呀？这么多年来，天天往这娘家跑。那这样一来，一方面呢是这个杨玉萍的丈夫天天游手好闲不着家，另一边呢，她婆婆因为自己这公公家暴，也天天是不回来。这一下子家里边不就光剩下村长和杨玉萍俩人了吗？这时候这村长的本来面目啊也就露出来了，逼着杨玉萍跟他同居，把人睡了。杨玉萍呢是拼命反抗，但是没办法，在人家这个地盘上，不管怎么反抗，最后这结果呢也都是一样的，最终还是没有能够逃出这个村长的手心。就这样，杨玉萍忍受了整整3个月的折磨。3个月过去了，这种乱伦的这个关系他实在是受不了。这期间呢，他也是一直在反抗，不管是怎么哭怎么打怎么跑都没有用。一方面呢埋怨丈夫不着家，另一方面呢也恨自己的母亲把自己就给弄到这儿来。他倒是想，要不然出去到这个县里边告到法庭上把他告喽。但是又一琢磨，这老头是吧，当了这20来年的村长了，县里乡里肯定都有关系，这家伙要是把他告了，万一再没告下来，那自己跟娘家人都得受折磨受委屈，这不行。所以说呢，这3个多月以来，杨玉萍整天是闷闷不乐，痛苦不堪啊，天天是孤独寂寞，还担心受怕。所以说最终他终于是忍不了了，在10月份这国庆节刚过，他就揣着500块钱选择了逃婚，直接离开了他的家乡岭沟村。那么打这儿，有关咱们的主角杨玉萍的故事这才刚刚开始。从老家出来之后，杨玉萍首先到了省会合肥，想在合肥琢磨着能不能找一个工作，先这么干着，先养活着自己。可是他找了好长时间，像什么工厂啊、饭店啊、旅馆啊，不管怎么找呢，都没有人要他。为什么呢？因为他是逃婚出来的，没有带这个身份证明，很多单位呢，很多个体户都不敢收。这找了1周多了，身上500块钱花的还剩300。杨玉萍开始着急了，着急怎么办呢？他也没办法，只能继续找。可是后来呢，发生了一个很不幸的事情。有一次他在这个中国科技大学在这附近呢找工作，结果一不小心
那兜里300块钱让人偷了。这家伙这怎么办？1分钱没有，没地儿住，没饭吃，把他吓坏了。那就在他很难过趴地上哭的时候呢，这时候有一个中年男子过来了。中年男子一看，你怎么哭了？问了问这个杨玉萍呢，把自己的这个情况大概的就给说了一下。这中年男子一看，这孩子挺可怜，于是呢主动的就把他带到了这科技大学里面的招待所，请他吃饭，并且呢还给他赞助了200块钱，让他先用着当做生活费，以后有钱了再还。这杨玉萍一看，这个人不错呀，而且这人看起来不像是坏人也很温和，看起来面善。于是呢他就对这个中年男子打开心扉了，把自己的遭遇身世怎么着被逼婚，怎么着被这公公睡了，把这些事儿全都告诉了这个中年男子。那么这个中年男子也很礼貌的做了一番自我介绍。这个中年男子叫做齐明昌他是北京人，在北京的大兴县长城乡有一个隆昌贸易公司，他在那儿当经理，并且呢他还对杨玉萍发出邀请说如果你愿意的话，我这儿呢可以给你提供一份工作，你可以来我这儿上班。杨玉萍一看当然就很高兴的答应，于是乎呢他就以这个经理的同学的女儿的身份来到了这个公司。来到公司之后，干一些杂工，打打水，发这个信件报纸，陪着经理跑跑业务，等于说当个秘书。那1个月下来呢工资开了300，他一看这数不少，很高兴。300块钱，那自己在家里边劳动1年都挣不了这300一边高兴呢，心里边也是感激这个齐明昌。于是呢他就越来越努力的工作，希望用这种方式能够回报这个齐明昌还有其他帮助自己的同事们。那么随着时间流逝呢，杨玉萍干的也是越来越好，齐明昌呢对他也是倍加的关爱，倍加呵护。但是呢杨玉萍自己不知道，其实这个齐明昌也是有所图的。杨玉萍自己一直认为齐明昌这是一种父爱，直到有一天晚上齐明昌把他给睡了。到这儿杨玉萍才明白过来。不过即便如此，杨玉萍也感觉用这种方式来报答齐明昌也是应该的毕竟他给了自己工作，给了自己住的地方，还给开钱这是出于感激，出于感谢。可是另一方面呢，他又感觉自己这样不对，毕竟这个齐明昌也是有家室的人。齐明昌的女儿跟自己年龄差不多了，都是10来岁，那自己跟这个齐明昌干这事儿，那肯定感觉对不起他媳妇儿，对不起他女儿。果不其然，2个月之后，齐明昌和杨玉萍的关系被他的妻子和女儿发现了，于是乎杨玉萍被赶出了公司。不过临走的时候，齐明昌呢偷偷的给他塞了2万块钱算是给他的这个精神损失费。在一开始刚刚拿到这笔钱的时候呢，其实杨玉萍自己心里边还是非常忐忑的。不过慢慢的一琢磨呢，他想第一次自己身上带了这么多钱，这钱是怎么来的？这是自己的美好年华换来的。于是乎他开始意识到自己的这些年轻、美貌、身材就是换钱的资本。后来在北京火车站，经人介绍，杨玉萍来到了天津市塘沽区的洪湖街，给一户人家当保姆。这户人呢是一个知识分子家庭，这个男主人在一个科研所工作，他的妻子在日本留学，另外他还有一个3岁的儿子刚上幼儿园。这个男主人毕竟科研所工作的嘛，知识渊博，而且呢很有风度，谈吐幽默风趣。那在这样的一个家庭当中，杨玉萍感觉自己每天过得还是挺快乐的。而且呢这户人家的这个情况妻子在日本，家里只有男主人和小孩，小孩还上幼儿园，天天不在家。于是乎呢后边这事儿大伙儿估计也就猜到了。有一天这男主人呢终于也是忍不住了，把这个杨玉萍呢也给睡了。不过呢杨玉萍她也没有反抗，毕竟这个男主人还是很吸引她的，有知识有风度，而且很幽默又有钱。
这杨玉萍啊其实是真心的喜欢他，所以说这男主人把自己睡了，他没有当回事。那这次呢也是杨玉萍第一次真的从心底里边喜欢一个男人。之前在村里别看好多这个小伙子追求，但是毕竟那不是一个样的人啊。这个人家大知识分子，有钱又厉害，喜欢。虽然说杨玉萍这个时候知道自己这个情况呢对这个人来说呢是可望而不可及，但是这时候他心里边其实就已经打定主意了，哪怕说我一辈子当保姆当情人，也愿意跟他在一块生活。那么心里边这么想杨玉萍就把这个想法告诉了男主人。但是男主人在听到这个话之后呢，他退缩了毕竟人家也是有头有脸有这个地位的人物，他也是怕这个一些世俗的问题会纠缠住这个双方的压力岳父家的地位和势力所以说最终呢就把杨玉萍给拒绝。拒绝之后，杨玉萍当然也就没法在这干了。最后的男主人给了他5000块钱，作为这个赔偿。拿着5000，杨玉萍痛苦地离开了天津，又一次开始了他流浪的生活。在这一次之后，毕竟这是他第一次有了喜欢的人，也是第一次被喜欢的人断然拒绝。也正是因为这一次的挫折，再加上之前那一次得到了那2万块钱的甜头，这两者交织在一起，杨玉萍彻底想开了，开始彻彻底底的为了钱了。于是乎他开始从被害者彻底变成一个加害者了。之后在1985年，这一年杨玉萍20岁，他在这年冬天来到了内蒙古，在内蒙古的一家毛纺厂当上了打工妹。不过进厂之后没多久，这个毛纺厂的厂长叫韩德俊，就注意到了我们的主角杨玉萍。一看这杨玉萍，年轻漂亮，身材又好，于是呢就有了这个小心思了，就让这个杨玉萍呢每天下班之后来他家里边帮他做一些家务，名义上呢雇他当这小时工。说这个韩德俊韩厂长当时是30岁也不算老，离婚了，不过呢自己带着一个4岁的女儿，父女俩人过日子。其实呢当时杨玉萍看到这个韩厂长这个情况，很同情他，愿意跟他在一块照顾他。那么相处了一段时间之后呢，这韩厂长一看这杨玉萍这姑娘确实不错，对他也越来越好，经常的带他出去玩，游山玩水。但是慢慢的时间一长，杨玉萍发现问题了。他发现这个韩厂长不光跟自己，还有其他的女人，他也经常的带到家里边来。这一下子杨玉萍一看，他吃醋了，于是乎呢开始跟这厂长吵，开始争。一看见这个别的女人就跟他打跟他骂，最后呢把人折腾的实在是受不了了，他在厂里边也待不下去了，最后是对着这个韩厂长是死缠烂打，死软硬磨，最后逼着给了他5万块钱，这才还则罢了。拿着5万他离开了。离开之后，在一本杂志上，他不是都有这个征婚的那个广告栏吗？他又物色到了一个目标。这个目标是广西龙州县下洞乡的一个个体户，叫做张庆丽。这个张庆丽那边呢，他在收到这个杨玉萍的这个信息照片什么的之后呢，欣喜若狂，一看这么年轻又漂亮，太高兴了，迫不及待的就让这个杨玉萍过来。那杨玉萍来到张家之后呢，这才发现这个张庆丽原来呢是个瘸子这也难怪这么大岁数了，28了都找不着对象。其实呢人家张庆丽这儿是非常珍惜杨玉萍的，毕竟又年轻又漂亮又能干，人家是渴望着跟他能够一起创建一个温馨的家庭。但是杨玉萍这时候已经不这么想了，他在张家住了2月，住了2月，很顺利的就骗取了张家的信任。后来有一天，张家给了他2万块钱，让他出去呢去买这个结婚用的一些东西，结果他拿着钱直接就跑了。完事到了第2年1986年5月，他来到了四川省广汉市的一个工程队来打工来了。这个工程队的经理叫做张广林。这个张广林呢也是有能力一直是走南闯北的承揽一些工程，世面见多了，
钱挣多了，那心也就花了，经常在外边泡女人。那当时在工程队里面呢，张广林就发现了这个杨玉萍，于是呢就有意的给这杨玉萍机会，提拔他，让他到这工程队的公关部去当主任，同时呢兼任经理秘书。所以说这个张经理每次出门去揽工程谈生意，那都得带着杨玉萍。出门俩人坐一辆车，吃喝坐一张桌子，就连睡觉最后慢慢的也都跑一张床上去。而且呢为了这个取悦杨玉萍啊，张广林呢还经常的给他买一些这个金银首饰，买衣服，经常带他出去玩，给他花钱。就这样俩人腻了半年多之后，杨玉萍感觉时机到了，提出要结婚，并且呢在公开场合一直就是自称是张广林的妻子，就拿这个事儿呢烦他。那慢慢的这样，那纸包不住火呀。最后这张广林的媳妇儿知道之后，全家人过来找着杨玉萍算账。那这个时候这张广林呢也是趁这机会一股脑把所有责任都推在了这个杨玉萍身上。不过呢没想到这也正中人家下怀啊，最终杨玉萍在张广林这儿拿到了7万块钱。这钱呢可以看出来一次拿的比一次多，5000、2万，现在7万。这个数呢越来越大，杨玉萍的这个赚钱的欲望也就越来越膨胀了。在这个时候呢，他给自己定了一个小目标，他心想现在呢趁自己年轻貌美，那完全可以通过这样的手段结婚离婚，我攒够100万，我先攒个100万，然后呢回家，回老家县城盖个房盖个楼，我开个小旅馆或者开个小商店，我自己当老板，然后呢把我妈把我这兄弟姐妹都接过来享享清福。这是他的小目标。也的确以杨玉萍的条件足够魅惑很多很多的男人，当然后来他也确实这么做了。时间到了1988年3月，杨玉萍带着这时候自己攒下的16万来到了深圳。来到深圳，他跟往常一样，先是找了一公司打工。他来到了一家叫做宏盛电器的公司。来到公司之后，公司老板叫范成栋，立马就注意到他了，直接就把他给迎进办公室，当场提拔任命作为公关部经理。公关部经理跟之前一样，也是成天得陪着老板出去谈生意，进歌厅进舞厅，泡这 KTV 包房，月薪1500，这个数那也是相当高了。不过呢杨玉萍已经不知足了。通过这段时间的接触，他得到一个消息，他发现这个范老板有钱，他家产得超过1000万。这个范老板的父亲呢在香港也是做电器生意，那肯定更有钱了。而且呢这个范老板也是独身一人，离婚10多年了，就自己一个人过。于是乎呢杨玉萍抓住这个机会使尽浑身解数，就是讨这个范老板的欢心。半年之后，范老板就给他买了一套3居室的房子，而且送了全套的高级进口家电。不久之后，俩人就结为夫妻，日子过得呢倒也还不错，天天卿卿我我，亲亲密密，唇齿相依。在这个过程当中杨玉萍其实一度感到很满足，甚至想就此收手了。不过变故在第2年出现。1989年夏天，公司来了一个公关学院毕业的科班出身的女大学生。这个女大学生的出现，把这夫妻2人的生活彻底打碎了。这个大学生呢当然是更年轻了，而且长得也很漂亮，举止文雅，关键人家还有文化。刚上班没2月给公司谈成了50万的大单子。这家伙范老板一看高兴坏了，迅速的就把自己的激情转移到这个女大学生身上。杨玉萍一看完了，这老板是拴不住了，于是乎呢他的这个内心也开始动摇了，心想自己是跟之前一样离婚呢，还是苦苦的死撑呢？最终在做了几个月的思想斗争之后，他决定离婚，并且提出要对方支付10万块钱作为赔偿。那后来又通过讨价还价，他把这个钱呢又涨到了15万，拿着15万开开心心的离开了。15万拿走离开之后，他后来又勾搭上了一个海南省屯昌县一个汽修公司的一个厂长，叫许兴亮，跟着许兴亮
一起来到了海口。这许老板这生意做的也不错啊，也有这个几百万的财产了。但是钱有了，他自己没儿没女，不是说没媳妇儿，有媳妇儿，媳妇儿特别漂亮，但是媳妇儿不能生育啊。这个事儿搞得这个许老板天天是闷闷不乐，愁眉苦脸。那现在有了杨玉萍之后呢，他就想着让这个杨玉萍给自己生个孩子，然后自己跟媳妇儿一块养这孩子。这等于说这是借腹生子，不想让自己家里边断香火。这杨玉萍一看呢，这个事儿好啊，这个不用跟之前一样啊，天天跟老板斗智斗勇了，直接我给你生孩子，然后你给我钱就完了。那最后呢，跟这许老板商量之后啊，俩人谈妥了15万。这许老板呢，先给他8万定金，等这孩子生下来再把那7万给续上。但是没想到啊，俩人在一块腻了3个月，这杨玉萍愣是没怀孕。这许老板呢也着急啊，一天到晚的逼着，天天上床，天天睡觉。那最后呢，杨玉萍也是实在受不了了，在一个半夜啊，他趁着这个许老板正熟睡的时候，悄悄的逃走了。打这之后，直到1997年，在这8年的时间当中，杨玉萍还是跟之前一样，开始四处是骗婚骗钱，北嫁南离，东和西散，到处跑，到处嫁。前前后后呢，他走过了8个省，跟各种各样的人物，有厂长，有经理，有老板，有个体户，还有司机啊等等，前前后后跟18个男人结婚又离婚，总共在这8年当中，一共获得了钱财80多万，平均1年10万。那在这8年当中呢，其实他也想过，想着真的找到一个对自己好的男人，踏踏实实的过日子，结束自己这个流浪的生活。但是呢，他已经习惯了之前那样的日子了，这个欲望一旦打开，那就不好再关上。最终呢，他还是决定要实现那个100万的小目标。这个时候呢，他也给自己总结出了一条人生真理。他觉得这个人呢，怎么活都是一辈子啊，不如趁年轻漂亮，赶紧以此致富，当个100万富婆。但是这杨玉萍没有想到，天网恢恢，疏而不漏。随着他这个胃口越来越大，离遭报应那也就越来越近了。1997年8月份，他来到了武汉，把目标对准了武汉恒达皮鞋店的老板，叫李成祥。在一番这个诱惑缠绵之后呢，把这个李成祥勾引到了，然后过了一段时间又故意被抓，最终呢，他找人要10万块钱的离婚费。但是这回这个李成祥不给，1分都不给。那这一下子杨玉萍就不高兴了，那为了拿到这10万呢，他就想了一个办法，他打算雇人把这个李成祥给绑架了。他也这么做了，但是很快绑架之后，这个李成祥的家人就报警了。报警之后没多久，杨玉萍就给抓住了。被抓之后一审一讯他之前这10年的经历全部就给抖出来了。最终算了算，他前前后后呢，总共是非法获得了104万。最终法院以重婚罪、诈骗罪把他逮捕。那到这儿呢，杨玉萍的100万富婆梦也终于是破灭。那么到这儿，这起案子咱们也就讲完了。那纵观这整个事情，杨玉萍可以说是一个典型的悲剧式人物。他从被害人开始到加害人结束，这中间他经历了很多，但是归根结底他也是罪恶的。当然咱们不知道当年加害他的那个村长最后到底落得了一个什么样的下场。如果有朋友有相关的资料，也欢迎把它告诉我们，我们会在微信公众号上来告诉大家。那么今天咱们节目就先到这儿，我是大碗。如果您喜欢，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在微信搜索大碗说故事进行关注，或者你也可以关注蜻蜓河北的官方微信，在微信搜索蜻蜓 FM 河北进行关注。好，咱们下期再见。